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来看一下哦，川普现在预告说，对于小国发了这个关税信，他说或许一律在10%以上，我们很快会发出这个信哦，所以大家会设定一致的关税哦，大概是比10%多一点点。那今天公布出来是印尼哦，面临到19%的关税哦，而且呢还要这个对于波音客机啊、能源啊、农产品，通通要买单，所以他们这个消费啊开支可能不少啊，因为印尼承诺要买价值150亿的美国能源产品，还有45亿的农产品。50架的波音客机哦，大多是777型号的客机，所以好了，现在可能要买加上关税哦，才能够算过关。那来对照一下哦，这个贝森特的讲法，8月12号是不是中美关税的休战停止日呢？他讲说别担心，日期还可以弹性处理哦。哎呦，这现在他也他口起来了，就是8月12号好像还不是一个终止日，为什么呢？因为中国大陆就不太想理你哦。不过呢，倒是有一个讯号。算不算是和缓呢？因为传出中国大陆哦，在1天之内，就是波音有向他们交付了3架的737 MAX 的客机，所以这是不是算是一个和缓的讯号呢？大家可以品一品啊。但另外，我们看一下上合组织成员国的外长会议哦，这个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有出席哦，那他还会见了一些这个，比方说像是单独会见了。俄罗斯的外长拉夫罗夫，他有提到啊，成员国要坚守上海精神，深化务实合作，来推动建立更公正合理的全球治理体系。那他也提到说，跟俄罗斯这边两国的外交要继续高效落实，就是习近平跟普丁啊达成的重要共识，强化呢上合组织以及多边平台上面的支持与合作，并且呢反对霸权、霸凌跟霸道啊，要团结引领全球南方来推动更加公正合理的全球治理体系啊。那其实你可以看出来，现在就是中国大陆是扮演一个稳定的力量哦。根据皮尤中心的最新民调，10大高所得的国家当中哦，有32%是对于中国大陆是有好感的，比起2024年调查的23%增加了9个百分点。相较之下呢，这个美国的好感度倒是大幅下滑，现在只剩下35%，而去年是51%啊，整整下滑16个百分点，所以非常多，算是一个骤降啊。那24%是对于习近平有信心，比起去年17%是增加了7个百分点，而对川普的信心比例呢是跟去年拜登比起来，去年拜登是53%，但现在对于川普的信心是22%，所以川普的信任度还输给了习近平啊，这个多国对他的信心暴跌。那我们根据这个皮尤中心的副主任的讲法，因为美国现在看起来像是较不可靠的伙伴，而人民对于川普领导全球经济的信心有限呢，反倒是中国在某些人的眼中看似有所转变啊，所以这个又是一种东升西降啊。另外看到了这个黄仁勋不是去到了中国大陆吗？现在开放就是可以买这个。中国大陆可以买 H20 的晶片嘛？那美国的商务部长卢特尼克讲说，哎呀，这只不过是第4好的晶片哦，就是我们这样开放啊，这是要交换稀土啦，这是跟稀土的交易有关。那 H20 这个解禁的消息哦，其实也带动了相当多的相关概念股上涨，那当然包含了辉达自己，因此也使得黄仁勋的身价哦再度上涨，现在已经升格为全球第6大富豪哦。所以他这个身价飙上了4兆元。他还穿了唐装来亮相哦，因为今天开始是这个练博会嘛，在北京这边的练博会哦，他就讲说这个中国大陆的 AI 啊是这个 AI 模型是世界级的，中国的开源 AI 是全球进步的催化剂哦，甚至呢还讲到说需要借力使力来赢得。对于中国 AI 的优势，他因为推动辉达的 AI 晶片进入到中国的理由是基于呢，他希望就是等于说这个市场不要被中国大陆的一些企业给取代掉啦，所以他也有他的盘算哦。那黄仁勋在接受最新的专访的时候，还大赞华为跟比亚迪，我们来听一下。China is our competitor and adversary, not our enemy. And the reason for that is because we have deep interconnections and interdependencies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Huawei is formidable. BYD is formidable. These are incredible companies.
can be undermined. It's not about labor, it's technology plus craft and labor scale. Right. 好，首先我们来问一下聂老师。OK， 我觉得这一次的 H20的开放，我觉得有很大的意义啦。但是为什么它要开放？我觉得不，这个东西其实分析它的道理不难呐。我们先要了解一下什么叫做 H20。H20呢是之前有一个 H100，那是在这个2022年这个推出来的。那因为世界在变，什么是 H？H 是 Hooper， 纪念一个赫伯这个人啊，赫普这个人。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所谓的 H 这样的一个晶片里面呢，是富含的这个 GPU 它里面的这个所谓的核心数。那么100呢，它里面核心数非常之多，那它把它降规。那在因为那个 H100呢，它可以让所有东西的算力变得非常快。所以呢，这个美国呢很担心中国拿到 H100呢，能够把它现在的科技能够更为提升。因为我们都知道世界的未来有3样东西，第一个很重要就是高频、高速，这2个一加去就是高效，叫做 high performance computing， 所有的运算呢就是高速效能。第二个呢是 CSP 啊，就是什么？我们都知道那个云端线非常重要，云端会抓非常多的数据。那么很多的云端的服务商啊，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 cloud 这 service 的这 provider 呢，它非常需要大数据，需要很大的算力。还有呢，在去年横空出现的我们的 GPT 嘛，或者说我们现在的整个 AI 的语言这个大语言模型啊 LLM 的这个变化，需要非常大的一种反应，及时的一种反应和推理，所以这需要非常精密啊，也就是所谓的 Hooper 的我们讲 Hooper 叫 H 嘛 GPU 的这个微结构。好，那我们现在讲 H20呢，真的是为了营运中国的市场，所以在2023年底呢，黄仁勋当然就建议了美国就设计一版给中国的，当时觉得还可以过去，后来美国觉得不行，连这种比较低阶的都不行，的确它低阶很多，因为它的整个 GPU 的核心数呢会降低，比100呢降低41%。而它的整个性能或者说它的算力呢，降低28%，也就是大家说的只有70%。你知道，你考试考70分，考100分是一个很大的 gap 啊，所以你不可能打过100。所以美国是100，你是70，没有关系。可是美国照压。可这次为什么放？因为这次呢，就是中国奉陪到底这样的一个底气之后，抓到了稀土。当然我们谈了很多，晶片也有好几阶层，稀土好几阶层，从民用到军用，到各种不同的这种稀土。这样子对峙之后呢？美国发觉他要一些东西，如果不放一些东西就不行了。那当然还有从利益的考量，从黄仁勋也讲到，他从那个2023年到去年，如果去年推的话，他就可以赚一些的。所以这个 NVIDIA 少赚了150亿美元，就4000多亿台币。也就是从经济角度，还有从另外一个角度，就是美国被黄仁勋有去说服说，如果你不去给中国，中国很厉害哦。华为他自己中弄出了升腾920，它已经逼近了我们 H20，甚至会超越。那也就是你挡住它，它会自我创新。中国已经在丢大基金1期计划，2014年2期计划，2019年，2023到2025的3期计划，它的确有这种能力，会追过最少第3代、第4代。当然 H100那种所谓的微结构可能还做不到 ，GPU 微结构做不到，但它很快超过你20，所以转个头就到，它随时就超过了，你还挡它干嘛呢？甚至鼓励它自由生产。因此，我觉得这一次它就必须放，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当然，这也造成全球都看得很清楚。刚刚讲到大国博弈，全球的一个信任度，我觉得好像这个真的会慢慢这个变化，也就是川普，也就是美国啊，代表这个川普代表美国的信任度会慢慢减少，而代表这个中国的习近平，他被相信的这个信任度，也就是各国会跟他做的经贸的或政治的一些联盟会慢慢提升。未来可能如果继续关税这样打下去，机关枪扫射全球，可能会越来越明显。好，来问盛峰哥。这样，我想中美2个国家的比较，用一个最简单的概念来给大家做参考。这个实力在庶民，就是说两边的民间力道应该都差不多，而且美国可能还赢过了中国大陆。可是呢，结算呢在庙堂，这个美国就输了。结算在庙堂，美国就输了。而且美国的输最大的特点是不稳定，而中国大陆的赢是赢在它是很稳健，它所承诺的是几年后它会出现，它所答应要达到的目标它会实现。可是呢，美国现在尤其是川普最大的特色是带他吃章鱼，他口是这样子，所以你随时变来变去，你不晓得它会是什么。我再举一个例子，我们就来讲印尼的这一个，你相信是这个数字吗？越南已经推翻了，那是你美国单方公布的，苏林所发表的公开信，不是你说的这个样子啊，不是你川普说的这个样子啊。我想
这一种完全羞辱性的所谓的美国跟印尼的这一次的谈判，这样的结果是完全羞辱性的。我不认为哪一个国家会轻易当，又是美国可能就像越南一样，又是美国单方自己所公布的。那假如是这样子一个国家领袖，怎么会被尊重呢？而更重要的，当东升西降开始的指标之一，比如说像上海论坛好了，他强调的所谓的上海精神就是什么？就是刚刚主任都会讲的，反霸权、反霸凌、反霸道，就是这样。大概呢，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些国家，你要尊重我们有一个合理的治理制度嘛。这个合理制度怎么提出来？我中国大陆用我的表现提出来给你看嘛。这个表现出来就是我讲我的稳定跟我的治理绩效，那么你必须要面对吧。好，来问舰长。黄仁勋先生啊，在接受媒体专访的时候，他还有提到另外一件事情，也就是美国如果希望他的一个人工智慧领域里面取得优势的话，他必须要着眼于吸引中国大陆的人才。但是其实现在的美国大学，如果是 STEM 学科的话，对不起，他都不接受大陆的学生，这个就是美国的限制。那你黄仁勋讲有没有效，我不知道。那但是呢，我们接着看其实国家之间的竞争你说的多，我们看川普一直说，我们又看到美国的商务部长一直说，其实不如做的多而且要马上就办，真抓实干我们看看中国大陆怎么干的。中国大陆现在他在新疆的伊吾盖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资料中心。这个资料中心呢，其实它里面有115000个 NVIDIA 的晶片。那大家觉得这块区域很小吗？其实没有很小，非常大的一片区域。我们可以从这里面看到，它不但的是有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资料中心，它其实连废水未来如何回收，他都想到了。另外，有关于这一个硕士相关，无论是在法律或者是算力的部分，这个硕士的培养，他也已经想到了。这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一个卫星照片大家觉得这样子好像不代表什么，其实他们已经开始建设了也就是说，我们看到这一连串的，就是伊吾，就是这两个字伊吾。那其实以前只是一个不起眼的一个小县城，但是现在它正在实现引领世界的一个人工智慧领域，它有这个雄心。这个不是乱七八糟媒体讲的，这个是彭博社的最近的新闻。为什么会在新疆？其实跟我们前几天讨论的题目其实是相关的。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其实以它的光电来讲的话，其实是在新疆最丰富。如果是以风电来讲的话，那其实也是新疆最丰富。也就是它的电能完全的就直接的在地使用，也就不直接拉到那东南沿海再盖资料中心，也就是减少中间的损耗。这个就是我讲到的国家之间的竞争，想清楚了吗？我们还在非核家园继续下去，我们的下一代就丧失了算力的竞争力。好，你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2025年有4大灾难要爆发吗？来看一下这个报道就是现在因为时序进入到了下半年，的确看到了全球天灾消息不断。那盲眼龙婆就预测说，2025有4大灾难恐怕会全面爆发。今年会有许多的自然灾害发生包含了长期沉积的火山爆发，以及呢美国西岸可能会遭遇到地震那这是龙婆的讲法啦，这是根据《镜周刊》的报道那再来看到了这个日本的茨城的确深夜爆发了
这个最大震度4的地震，东京也有感受到摇晃啊。那今天连这个微博热搜上面都已经有这个日本地震的消息。那人家讲说，哇，这个时间点哦，因为大家记得吧，7月5号的时候，那时候不是被预测说是好像像世界末日一般，日本会有大地震嘛。那结果隔了10天，在15号的晚间发生了规模4.8的地震，最大震度是到了4哦。连东京都感受到摇晃，不过没有引发这个海啸的风险。日本一地呢，它就有3周地震超过了2000次啊，这是在鹿儿岛这边。那当局就是呼吁大家要警惕，恐怕会有强震的发生哦。从6月21号开始算起来的话，到现在为止已经超过2000次震度1以上的地震哦，所以地震活动非常的频繁。那讲到了天灾哦，其实连纽约同样也是这个极端气候造成了这个暴雨袭击纽约。来看看这个画面哦，地铁是变成了喷泉瀑布，淹水的状况啊，你可以看从地铁站当中的排水孔出现宛如喷泉一般的画面啊，水是这样子涌现出来。那地铁的这个车厢旁边都是像瀑布一般的这样子倾泻而下的这个雨水啊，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暴雨有多么的强烈。那这是在周一的时候，纽约遭受到暴雨袭击，纽约以及纽泽西州出现了大范围的淹水哦。那大雨导致了纽约市多条的地铁线路的延误，许多地区都发布了洪水警报，大水淹没了地铁站，导致通行受阻。那所以这个他们为了要解救被困的司机，美国的救援的人员还这个一推一拉，那司机在半个人高的洪水当中几度被淹。那这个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山洪爆发嘛，纽泽西州也是惊险在救援哦。州长还宣布说，现在进入到了紧急状态，还有许多的民众受困哦。多起救援的画面曝光，其实也让大家觉得说，怎么会这样子呢？就是感觉最近美国这种淹水、淹大水，像德州不也是嘛？就是这种消息真的是频传。美国的大峡谷北缘也出现了野火，水深火热，真的是用来形容现在的美国吗？真的是很多天灾出现。7月初的一场雷击导致大峡谷的北缘爆发了野火，那火势是在周末期间还造成了扩大的情形，所以有80栋的建筑付之一炬，包含了有88年历史的大峡谷旅馆。而美国现在通膨的状况也是高过了预期哦，因为关税打得如火如荼啊，所以受伤的就是美国的消费者。他们现在目前 CPI 的通货数据已经是年升2.7%哦，原本他们是估计大概是2.4到2.6左右，但是恐怕现在这是已经超出他们的预期许多。再来。白宫证实这个消息哦，就是美国水深火热，但是川普在意的是要洗白自己啊。传出来，川普私底下问过泽伦斯基能炸莫斯科吗？但是隔天又改口。这是《金融时报》引述知情人士讲说，川普曾经鼓励乌克兰对于俄罗斯领土进行深度的打击，甚至在电话当中问了是不是能够打莫斯科的这一句话。那后来川普就否认这个说法，还强调说，这个你泽伦斯基不应该把莫斯科设为打击目标哦。那白宫的讲法是什么呢？就直接跟这个《金融时报》开撕啦，就说《金融时报》啊，恶名昭彰啊，为了吸引点击率，断章取义哦，所以他们是否认了这项消息。那另外，川普还表示说，他的第一夫人梅兰妮亚提醒他，普丁一直在违背跟乌克兰可能达成和平协议的承诺哦，所以他觉得对普丁很失望。就是说我跟他还没完，可是他觉得现在对于普丁是相当失望的。普丁为什么不甩川普呢？因为普丁其实现在看起来，对于川普哪怕是威胁要加重制裁啊，这些言论这毫不动摇。反而呢，随着这个俄军因为在战场上取得了非常多的进展，那他何必和谈呢？对于普丁来说，他这个就没有必要听你川普的，而且现在川普是全球大逆风的这个情况嘛，所以川普现在又要呛俄罗斯啊，就说你不和谈，我就要这个重税制裁哦。科空怎么回应呢？就说对于川普的威胁毫不在意美方最后的通牒既不可接受也毫无意义，没有把川普跟白宫当一回事我们先来问一下盛峰哥怎么看？这个整个的人类最近的天然灾害跟地球暖化是息息相关，所以西方当时为了要达到
能够和缓了，所以就提出了2025啊碳达峰，2050啊碳中和，其中认为全世界暖化最大的罪魁祸首是在中国，而中国当时提出，那我达到2030碳达峰，2060碳中和，西方很不满，说我们是25，你怎么30？我们是50，你怎么是60？25已经今年将届，我要请问，世界哪一个西方的大国可以在2025达到碳达峰？谁也没有达到，但是中国大陆绝对可以在30达到的这个呢，碳达峰，60达到碳中和，因为他把它列为重要的国家目标，而且以这样子在储存自己的电力，所以在这一期《纽约时报》里，这个 Friedman 这个普利兹新闻奖得到7次的 Friedman， 他就写了一篇文章，他说川普的这个大美丽法案就是中美国的大灾难。其中最大的灾难就是放弃了绿能，放弃了这个再生能源所产生的电力啊，而完全那是依靠传统的能源所产生的电力，必然会给未来美国在电力也好，在 AI 也好，在整个的人类呢追求这一个暖化不再恶化的环境也好，美国一定列于下风，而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新的世界秩序的领导人会被肯定的，将会是中国大陆。我想以弗里曼这样子的一个身份呢，对川普这个所谓的大美丽法案这样子的一个作为啊，他能够提出这样的批评，告诉了我们太多值得我们关注的事情。原来西方不再那么漂亮，也不再那么美丽。原来中国大陆也不像某些人嘴中所讲的，是一个不负责任的。至少他今天在碳中和跟碳达峰的目标上，他是尽责、尽心跟尽力的。紧接着就来谈到俄罗斯跟这个中国大陆。现在有人讲世界是3极，也有人讲4极。所谓的3极，那就是中美俄4极加上一个欧盟。但是欧盟是一个散装体，是不是？因为它有太多的国家的利益会冲突了，不容易。那不管怎么样子。但至少现在有一点，美国讲出来的话，欧盟还得要考虑，因为它的安全跟北约是挂钩在一起。但是美国现在对俄罗斯跟中国讲出来的话，好像这2个国家不太理他的，因为俄罗斯该被制裁也被制裁的差不多了，对啊，结果制裁到今天他没有垮，而且从俄乌战争里面你看到更悲惨的境况啊，那就是美国几乎是放任的。让俄罗斯在蹂躏的乌克兰，只是他现在不再是世界新闻的焦点，已经被蹂躏成为什么样子，我们都不知道。但是这一切的罪魁祸首，记住是当年美国造成的。台湾啊，一定要记住啊，火把你烧起来了，然后一浪杠啊，然后受苦受难的就是乌克兰。台湾绝对不愿意走上这样的命运。好，聂老师。OK。我先回应一下刚刚讲那个2025年下半年全球天灾 Q3、Q4， 不过我可能会持这个不一样的想法了哈。日本的确发生了几次地震，最近也是蛮频繁的，但是真的会发生大地震吗？我质疑啦，或许跟我在日本有做一些事业有关，我不认为。其实你现在报道那个4点多4，我觉得没有什么。台湾在大家记得2021年4月18号晚上10点11分。不就有5.8的地震吗？也不比这小，这个其实不用拿出来讲。第二个，纽约，我在纽约住了10年，其实这种风灾雨灾，就大雪天淹没很恐怖的，比这个水漏水其实严重的我也碰过。那在讲下半年这个大峡谷你碰到的这个水灾，其实火灾，其实你跟那个，请问一下。这个年初不是有那个加州大火吗？也不一定能比，所以我觉得当然大家听听就好了哈，当然不要太担心。不过我觉得蛮有趣的，世界就是要有一些这种好像感觉有点恐慌、有点那样的东西，感觉人生就精彩，就像心脏要跳动才会活泼了哈，这是我的看法。第二个呢，我意犹未尽想谈 AI， 因为刚才这个舰长拿出了一个新疆的东西。其实我在6、7年前就已经跟智社会人谈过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中国算力。因为它已经不符运用，10几亿人已经开始全部电子支付 （electronic payment）， 所有东西都电子化，
那台湾当然现在还不比，可他们人数10几亿哦，他用量体几乎全民都用，连叫花子都用 QR code， 他们算力真的没办法，因此云很重要。你要全部像你现在东西满载，是不是要花钱去像云去买那个？不管我想你软体有很多东西都还要另外花钱去买那个储备空间。他们就在新疆，就是这些东西搞了一些东西叫东数西算，所有东西数字全部送到大数据，送到西边。大数据在那边再集结，然后再算回来。这时候要什么？要算力。所以你会发觉 H 是重要 ，H20、H100，这真的是这样子。当然，我甚至怀疑当时美国不断打中国新疆棉跟这有关，因为它必须要打掉你东数西算的那些重要你的发展。所以美国发现中国的发展有很害怕，所以有几个害怕，比如他发现高铁，他已经在第5波、第6波、第7波，在2014、2007提2004、2007提速的时候，他吓到。所以当交通部长说我们一定要盖高铁，他们从100、200、300、400，甚至以前有梦想570的那种提速，一定要盖。第一条从洛杉矶到拉斯维加斯，或者旧金山、洛杉矶，就到现在没有。前一阵子赫塞斯说，他就在弄个 memo， 在白宫前说，我们现在用无人机，我们一定要在几年打造无人机。他想学那个尼克森总统以前说我们要走太空计划一样的，想推。你觉得会达到吗？现在美国已经不像过去中国，最后算力中心也是一样。他们现在怎么样？他们现在还是很强，但是中国你要知道，所有东西美国赢的东西，但中国成长速度会超过它。所以我觉得这两国未来大国博弈真的有它的危机。那尤其跟川普的问题，我讲川普你现在怎么打俄国？俄国跟你经济早就被你守得不太重要，打关税也没用，而且你会让人家可能跟中国私东款曲，未来可能对你美国的威胁更大。好，来问舰长，为什么普丁对于川普要进行关税制裁呢？毫不在意。那因为跟普丁完全没有任何友谊的前拜登政府，早就已经穷尽一切可以制裁俄罗斯的手段。那既然已经如此，还怕你再继续吗？那所以我们这样讲现在川普讲这些，或者他觉得这个关税有效其实根本痴人说梦啊。那另外呢，我们看到最新的消息，也就是川普他提供17套的爱国者系统给这个乌克兰。不过川普这一个人他是一个很精打细算的生意人。那他的魔鬼通通藏在细节里。他根据他之前跟北约秘书长吕特所进行的重大协议，他要将这一些飞弹直接的卖给这一些北约的国家，由你北约的国家再去送，意思是什么？钱我赚那个其他的你们北约其他国家来出但是17套有没有用？一点用都没有。这是我们看到在蜘蛛网行动之前，乌克兰一个晚上所遭受的各种飞弹的攻击，黄色的是我们讲到的无人机，那甚至我们看到还有这个绿色的是锆10的这个高超音速飞弹，那还包含了这个蓝色的这个巡弋飞弹，这个是之前现在是怎么样？因为之前我们看到它其实没有打到乌西的部分。那现在呢，它已经打到乌西的部分，也就是我们看到最新的一张是这样，也就是利沃夫的这个部分呢，其实变成了攻击的重心。那它变成攻击重心，那未来你交付这些装备，你怎么样到利维夫，然后再从利维夫这个地方送进那个其他的作战的场域？其实这有很多的问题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立委李生峰，主持人好，大家好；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灾后来到了第10天那现在最大的争议就是说，到底是不是郭国文有讯号这件事情但是现在又有另外一个角度可以来瞧瞧了。风灾后10天，现在台南嘉义仍然是没有讯号的哟。那有台南的灾民在喊说没有讯号，赖清德说郭国文可以。我们来看一下这另外一个角度的画面好了，来看看。
总统关心通讯的问题，所以这个台南地区调19台通讯车来，通讯车都用卫星电话、低轨卫星电话来处理这个问题。我拄则手机会通呢，我无呢，阮拢袂通，阮这嘛无水无电无网络拢无啊。中华电信会通啦，中华电信。远传嘛无啊，台哥大嘛拢无啊。这阮这位大哥来，你稍等来，过国文会使啊。啊，有啊。我这拢会通呢。迄拢无。那有话别讲啊。我看到中华电信的基地台，台湾大哥大没有跟远你的那个对，发现全场只有陈亭妃有听懂灾民在讲什么。就陈亭妃有点出来，就说台哥大、远传是没有，只有中华电信有啊。那这个其实我们这1-2天都在讲嘛，因为我们被说断章取义的媒体嘛，所以我们要特别把这件事情讲得更清楚、更明白。那你看哦，这个陈亭妃明明有在现场，但这几天好像都没有讲到他。我们今天发现有他的画面，他就是说呢，这个还原现场，你看。当下呢，我们刚刚本来的画面是没有拍到他，然后郭志辉也好，黄伟哲也好，一瞬之间每个人都在看，哦，这自己手机上面到底有没有讯号啊？只有陈亭妃在听这个灾民讲什么，他就说，哦，灾民是说呢，这个中华电信的基地台有啦，那台哥大跟远传是没有，那是不是也反映出来？现在目前台南市长参选人陈亭妃民调最高，民调就是有听民意，然后民意也知道你有听他，反映出来了民调。那你们几个人在那边急着看你自己有没有？郭国文有就全台湾就有嘛？就是这很莫名其妙，人家是灾民 repeat 了3遍说台哥大跟远传没有，你们就这样子耳朵业障重，然后就一直说，中华电信有，中华电信有这个基地台，中华电信，全台湾都要办中华电信吗？好了，就是这样子。那再来，我们回到看到这个雷虎呢，有携手中华电推了全球首建的无人机基地台啊，怎么没拿出来用嘞？奇怪了，就是有鉴于呢，台湾不是每年有地震、风灾这些损害嘛，所以呢，这个昨天盛峰哥也有提到了这件事情。我们今天再特别拿出来讲一下哦，有这样的空中基地台可以协助政府投入救援、紧急恢复通信啊，请问为什么没有出来嘞？我们看到这一次。其实哦，中国大陆他们也有使用这个无人机的基地台在驰援榕江哦，那所以呢，他们这个很快速的让这个讯号通通都可以恢复。我们也打电话去中华电信问一问，既然这个总统这么在意，郭国文这么在意中华电信，那这一次灾情有没有出动这个空中基地台呢？那中华电信给我们的回复说，我们现在已经更新成智慧型的空中无人机巡舰了，那是否出动要确认一下之后再恢复。所以还是没有得到答案，所以我们不知道到底有没有，看似有，但是到底有没有去也不知道。那再来看到了，现在目前灾民另外一个痛苦，你说受灾已经够痛苦，更痛苦的是人祸啊！他们现在就连讲这个遇到的这种灾情，他们的家园讲完之后要被出征哦，在脆上面。就是有灾民在讲说，台风过了7天，我们再次赶往这个将军的老家。那因为阿公在那边嘛，结果屋顶破了个洞，家里停电，没有网路哦。阿公瘫倒在地，意识模糊，大小便失禁哦。本来是在这个台风前他们希望阿公离开，但是阿公还是想说，可以住在家里面比较安稳一点。结果再去的时候，发现阿公的状况不太好。那市区早就复电，可是将军这个地方呢是停电，网路这个断了5天，资源也进不来，消息也出不去哦，就连求救都是一种奢侈哦，这真的不是第一次，这不应该是常态。结果这个青鸟出征，他说：“哎呀，你这个是他孙子哦，你爸妈怎么不去主动关心阿公哦？”风灾过后，一个新账号发这种巨婴文章哦，然后还有人讲说：“政府处理很烂，没错啊，但是你这篇更让我想检讨你哦。”所以灾民就很无奈的回复讲说：“现在社会上是不是能够多一点理解跟温暖，而不是急着要贴标签、带风向，把受灾民众称为巨婴？我们是不是可以让这片土地变得更好，让同理心取代冷漠嘛？”那灾后的声音结果讲出来之后就要被攻击、羞辱、淹没。我不禁想问，台湾什么时候变成了这样？就连在台南这一边的民众都已经感受到台湾都变了。其实我们早就已经都是看到这个大罢免整个把社会撕裂的时候，很多人都是有这样的感慨。可是台南过去一直是民进党的这个铁票区，一直是最支持民进党的，但是这一次的风灾却得到了最大的忽视哦。所以连他们都感受到这种人
情冷暖的差别。那郑丽文就提到了，绿营喜欢批评对岸很独裁、没有人权，在发生大地震的时候，救灾是不是第一时间就到了？不用跟欧美比啊，起码你要跟对岸比做得更好吧？你不是每次在那边骂对岸很烂，然后结果你做得更烂呐、那你不是很奇怪吗？那我们来比较一下哦，这个7月11号的时候，赖清德讲说国军不能进入到民宅，那但是现在又可以派国军第4作战区哦，这边3000多名的兵力投入救灾。哎，当初不行，7月11不行，为什么现在又可以呢？还是说因为被骂了，所以赶快又大转弯？急转弯，赶快改变。还有这个，我们看这个最近大家在关注哦，今天3报的头条都在讲说赖清德要出访哦，会过境美国本土，纽约达拉斯成了焦点。那总统府这边非常的低调，就是说没有相关说明，如果确定安排的话，会适时的向国人公布。外交部讲说，我国友邦元首邀请赖总统互访，彰显两国的邦谊紧密友好的表现呐。国务院的回应是什么？美国国务院在7月15号回复哦，赖清德如果在出访过程当中过境了美国，将会依照过去的惯例，而且是完全符合美国一贯的政策。巴拉圭的总统倒是比较高调一点的宣布哦，我们来听一下。Me preguntan cómo es posible de que Paraguay siga desconociendo al gigante de China Popular y nosotros decimos nosotros no desconocemos a China Popular, pero nosotros reconocemos la autodeterminación del pueblo de Taiwán porque preparamos con ansias y con mucho afecto para recibir al presidente Lai en 30 días。好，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府方是相当的低调，对于这个消息是不是怕有变数呢？来看一下哦，因为这一次台美关系有非常多的不确定，毕竟现在关税都还没公布吧，他们很希望726之前千万不要公布哦，会影响到726大罢免哦。那美国的内政现在也是处于乱局，再加上呢还有这个川习会的消息嘛，因此涉外人士就点出哦，美国可能不希望台湾在此刻轻举妄动，避免呢影响到川习会，所以是不是府方得要在这个时间点低调再低调呢？我们先来问一下盛峰哥怎么看这个郭国文可以哦，这个讯号这么强，郭国文可不可以我们都不知道了，反正人民不可以是真的啦。OK， 第二个呢就是那个无人的那个基地台啊，就无人机的基地台，现在政府讲说是有，那有为什么没有出现呢？一定有问题，有问题。第一个量不够，没有办法这么多的地方去涵盖使用，这一个。第二个功力不够，没有办法一架多地区。也就是说有是有，能不能拿出来溜一溜？更重要的，搞不好里面通通是大陆的零件，也不知道。现在正在反共，有没有？怎么可以呢？笑话一件，笑话一件，不要再笑大陆了。救灾全世界，不要说欧美比，救灾全世界没有人可以跟大陆比。我想我们看过很多的画面，那就是洪水来的时候是怎么去挡的，是人肉盾牌去挡的，我们做得到吗？我不是说这样做是对，但是那是一种使命感，那是一种养兵千日用兵一时的使命感。那我们今天搞成这个样子，我们今天在台湾所有的事情发生，只有政治的选择，没有人道人情的同理心。所以这篇文章出来之后，谁被检讨？是发文的人被检讨。你觉得这个社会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呢？上上下下在民进党的教育下，他的支持者现在的脑中，除了726是唯一的真理之外，其他都不对，是吧？所有会妨碍到726投票的，通通都是乱臣贼子。那这个社会什么时候变成这样子呢？是最近在网络里面，我会看了很多好几段的宣传片，那个宣传片看完了之后，这个社会就是分裂、分裂、分裂再分裂。或许他的支持者听得很兴奋，但是不同意的人看得会很愤怒。同样的道理，现在反罢免的这一些做的宣传片也一样的道理。可能我们看得蛮认同，可能另外主张罢免看得很愤怒。这个社会就这样被民党一刀割下去，割得很痛啊！选完了之后怎么办呢？最后我们讲赖清德的这一次要到巴拉圭的事，平常心讲，去巴拉圭访问很好，我们希望他成行。但是站在巴拉圭的欣赏会有什么样子？情何以堪？你说来看我，原来你的目的是要到美国；你说来看我，原来你的目的是看小三。那个
站在巴菲特讲话有什么感受？我们每次搞这个，拜托低调一点。再过来，目前为什么急着公布？因为726快到了，726过了以后再说。反正现在先轰你，先呼你，到时候不成没有问题。有个最好的结果，都是阿公啊阴谋啊，都是阿公啊把它破坏的。这个理由我都帮你想好了。成，我们有多认真，我们有多厉害，我们的邦交有多好；不成，都是阿公的阴谋。但是呢，不管怎么样子，726以前都先讲，因为这是726要催票的这一个什么力度。好，来文件长。刚刚主持人特别提到榕江的救灾的部分那榕江也就是我们日前提到有关于贵州它暴雨的关系所产生的山洪爆发其实不只是榕江这一次有对于中国大陆来讲，它有出动这个无人机那我们如果来看这是今年年初的时候，日喀则地震的时候，其实我们看到这无论是中国电信或者是中国移动，它第一时间就是恢复通信，因为通信才能够确保大家的安危，或者是传报最新的灾情，需要怎么样的救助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无人机直接的起飞，因为飞得越高，它的通讯距离相对的越远，那当然会决定在它的一个功率之上那这下面其实也有个基地台，也就是上面的接收的所有电讯，透过这个基地台再来进行往外传达那有很多的绿媒说你小舰长一天到晚就只会讲对岸，你都不提供相关国军或者是我们台湾的单位进行提供一些意见做参考。这个我偏偏要讲这件事情没有讲过吗？就在我们节目里头，也就是在今年的1月12号日喀则地震的时候，我不是就拿出一模一样的照片出来讲，你们有听吗？你们根本不听，你们只听那个就是登录如果没有 Google 就会迷路的那一位将军讲的话，那其他人讲的你们都不听，你们只会说这个是中共的同路人那如果说中华电信这一次有拿出来它的这个叫做跟雷虎合作的这个同轴双旋翼无人机来作为无线基地台的话，早就拿出来宣传了，不会到现在还在说那个智慧型空中无人巡舰怎么样的，绝对不会。第一时间立刻拍照，然后立刻绝对不会在那边说到底是哪一家电信有，哪一家电信没有所以我们说这个实际的状况那已经演变至如此。那这一个也就是我们讲到我为什么特别拿出这张照片，这不是最近的照片，这是2019年的，也就是至今已经6年。那个时候我们刚刚讲的，我为什么特别讲这个雷虎的双旋翼那个无人机，其实那个时候就是那为什么现在没拿出来呢？也就是在灾民最需要的时候你拿不出来，然后平常可是拿出来各种拍照不能用那如果不能用的话，那就是更证明了这个是大内宣的部分。2019年你还特别强调说你要去参加这个台北航太展的一个无人载具展的部分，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真的需要用的时候，真正需要全社会的韧性的时候，我们看到的只有总统的韧性，说军人不能进去。什么时候军人不能进到民宅的？只要是进行这一些援助的时候，一直都是可以的只是你不愿意。但是有全部的国军都投入汉光演习吗？并没有。这一次我们刚刚讲的3000多人救灾就是个证明。好，聂老师。OK， 我觉得这次南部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这个台风摧毁了一些家园就算了，但是我觉得现在大家最能够抗荡，也就是依赖的一些生活模式，就是我们的社群媒体，大家互相的最少从这个媒体中去精神支持等等都断讯，对人真的是外面受伤害，内心也受伤害，甚至生活模式都受伤害，更不要讲说，甚至我们知道一些很惨的状况，也就是点个蜡烛的老婆婆也会这个被烧死，甚至爬到屋顶上也会跌下来摔死。你看，而且这些事情都是因为
我们现在执政党的政策使然所造成，你不觉得吗？对不对？天黑没电造成了这整个这个光电计划，造成我们整个这个能源计划全部的，我觉得从以前开始停核四就一路的这个错误。然后当然甚至是讲那个屋顶说这个也是造成那个阿北摔下摔死。我觉得这次南部真的是非常严重哈。而且呢，当然你说兵力不要去支援，刚刚主任讲到第4战区却出现了3000多人啊，出了3000多人的兵力去支援，你觉得重不重？当然很重。但是这次的严重的这个灾情呢，却很奇怪哦。我们除了几个媒体可以报道之外，你有觉得大部分的媒体有报道的这个样子吗？因为北部没有这么的深的感受，而且你不觉得很奇怪？如果今天是不同的执政党执政，现在的文宣绝对不是这样，所有的文宣就是报纸，所有媒体可能是大肆渲染。现在不一样哦，很奇怪，而且只能报喜，基本上这个很优的东西就不要报。尤其有几个媒体，我就不要讲，或者哪几个电视台，它基本上就是现在就轻描淡写，就没有那么严重。有一些事件必须报才报，所以我觉得很怪。但如果是碰到对岸，或者是换个执政党，那就是报忧不报喜，坏的很严重，那好的都不会讲。好，那我们现在讲，那你也应该报点喜吧？这个报不出来，报了一个呢，中华电信的这个东西还可以通讯。好，那我就刚刚讲的这个 NET 网络太重要，对人心真的很重要。从2012、13开始，你知道啊，我那时候带游船出国，突然那个车子里面大家都开始用那个 Line 的时候，突然断了，大家好紧张，你知道吗？我就后来恢复以后，就跟一个台湾的教授讲说，哇，刚断了，大家就觉得好像失去了什么东西。他说你不知道吗？现在你只要这个所谓的联系的管道一当了以后，整个工厂士气少了20%士气。那再想想看，你手机没带出门的心情，看你带出门是两回事。所以这次当然我觉得通不通不重要，你有没有彻底解决问题？甚至我在想，好像你还报喜说，中华电信还有只报这一块，你难道中华电信给了广告费吗？还是这个台湾大哥大或远东这个远传呢？你要检讨一下。要不然就谈大概我看这个中华电应该给一点广告费，我觉得才合理。那我最要讲的一个就是说，我觉得人很奇怪，发生事情呢，你就真的不要再去弄那些什么通不通的重要，就不要变那个，而是解决问题。不管我们讲科技有没有办法去支援，或者是空的，我们看全世界，不管发生大雪、风灾、雨灾、地震，它都有很好的后面的一个补救措施哦。我们讲天灾有时候很难防，你没有办法完全预防。发生的时候，如何在最有效、最快的时间、最效率去解决问题才是啊。我们在美国生活10几年，那个大雪之前，大家都已经知道，所有车都 ready， 一发生事情全部出动。你家里前面小巷、大巷、大马路，车子一样让你通，因为旁边雪全部推到旁边，那个动作是非常棒的。也就是再大的雪都可以很快的呢紧急的处理到不错。那我们再回想一下，2008年汶山大地震，绝对比现在的台南的风灾更惨。呼应到当场，那有多少可歌可泣的事件在汶山大地震发生？所以台湾这次的救灾，南部我觉得真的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听到的好像并没有很严重。我觉得有很多真的，如果报忧的话，真的是对南部的这个居民呢实在不公平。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